哎呦我的妈！你有病啊！这40度的天，你穿这么多？爸，这衣服保暖不？当然保暖了。那你的体温是多少？37度啊！就是为了锁住37的体温，这样就不会中暑啦。外面40度的天，把它锁住37度，那肯定就不会中暑啊，对吧，孩子？对。来吃西瓜喽，一人选一个。谁一口吃完，这个归谁？怪我呢。哎呦我的妈！错，那个人。哎呦我的妈！哎呦我的妈！来财，来财，来财，来财。我们这是老仔，香炉供台上摆，前程拜3拜，7拜，一的是6合彩。爸爸，你拿我钱干嘛？我什么时候拿你钱了？这有1000块，你数一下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这1000是上次跟你借的，我要给你。哎呦我的妈！谢谢爸爸。爸爸，我回来了。回来了。好。你别笑。要做专业的演员吗？你回来了。哇。你还累吗？不累。不累啊？跟你付多少次了啊？还给我乱扔！进去。哎呦我的妈！对。老公，父亲节快到了，你准备送我什么礼物呀？父亲节关你有什么事？你是母的呀，你是母的呀。你也少说2句嘛。我跟我老公要礼物，关你啥事呀？再说了，父亲节也快到了，也不见你这逆子送你啥呀？去，爸爸，给他考试一下。干嘛？你在工地少帅啊？哎，你这衣服哪来的？误会啦，儿子昨天拿出自己压岁钱给我买了件衣服当做礼物，你看怎么样？还挺有心的呀。这可是人员良家的天蚕丝 T 恤，它可是优选进口蓝鲸 A100天蚕丝，简洁的几何线条设计显得我非常有品味。哦，对了，现在购买还送夏季棉袜加礼盒呢，果然是用的真好。那我呢？父亲节啊，姐妹。是我干嘛？我没钱。滚！父亲节啊，好，多吃点肉。我不吃肉。哇，这是什么？烧烤。哎呦我的妈！哎，我的小的。怎么了？
哎呦我的妈！不是就这里呀、就爸爸的这个位置，这个位置，知道吧？这个对应的这个位置就是对应在这里。来，有人。哎呀，我的天哪！这没问题吧？来，我摆住了，我进去。哎呦我的妈！吃啥呢？吃饼干啊？谁来做给你的？好吃吗？好吃啊。没料招牌了，没料招牌了，真的。哎呦我的妈！哎呦我的妈！哎呦我的妈！哎，不是，你们俩谁放屁了？怎么放完了？那没有，就挺臭的。我问一下呗。都听到了啊。你又发晚上了？我就记录生活，你吃的什么啊？这么臭。我闻就行了，还想要飞花吗？妈妈，这里好大的水池！妈妈，快来，这里还有一个贝壳。哇，你想不想当熊一样的男人？想。你们两个谁把这块肥肉吃了，我就给他100块钱。这么肥，谁要吃？你别笑！哎呦我的妈！不傻的是人类，是把谁当成个跳玩的神？社会很单纯，感情要一天。你以为他会帮你吗？是啊。你看，他走了，根本就不会帮你的。来，端走。端哪里？端厕所啊，端哪里？端哪里？真的是。你别笑。这啥？情像梅花开过。你怎么不跑了？跑啊！过来，你吃火锅好不好？我们去吃顿火锅好不好？好，走走吧。你俩不是健身去的吗？怎么跑到火锅店了？哎，你不是和闺蜜去夜跑了吗？怎么也跑火锅店了？哟，啥时候还喝上这个了？哦，我前2天参加中国敬酒健康跑活动，感觉敬酒还挺健康的。以后啊，我就喝它了。刚正好看到，准备买瓶给老丈人喝。哟，看不出来呀。而且现场还有家庭组的，好多家长带着孩子一起参加呢，氛围超级好。咱们全家也应该多多运动，让运动成为一种生活方式。
所以啊，你以后要跟我们多去运动，别动不动跑火锅店。你去哪了？哦，刚把酒送给老丈人了。哦。你别笑。等一下，我想问一下，刚刚灯是谁关的？是我用遥控器关的呀。遥控器关的，难怪没声音了。这是我今天刚换的雷士未来光护眼灯，采用了高亮全光谱 LED 光源，照出来的光明亮且舒服，更贴近自然光。还用了6重还原设计，还利用了侧发光慢反射的原理，光线明亮均匀不刺眼，让你们看书的时候也不会有眼睛疲劳的情况。而且无蓝光、无可视频闪，为宝宝创造了安全的用眼环境。它的显色指度高达98，可以还原真实色彩。难怪刚刚在灯下感觉书的颜色跟之前不一样。那当然，但我最喜欢的还是它的无极调光和全分贝设计，不仅可以调我喜欢的灯光环境，而且打扫也不像之前那么麻烦了。刚刚看手机是不是眼睛都不摔呀？对，你还好意思说？你俩早点睡，我去敷个面膜。你别笑。社会很单纯，真单纯。哎呦我的妈！你别笑。复杂的是。晨晨，快过来，爸爸教你上厕所好不好？上厕所的时候要打开这个盖子，然后呢，再打开这个圈圈，再脱下裤子，嘘，知道吗？一定要打开这个圈圈哟。来，示范一遍吧。哎，算了，我还是下单买吧。新买的马桶隔天就到了，速度还挺快的。爸爸脚踢一下，它盖子就打开了。如果再踢一下，它又打开了。然后呢，我们上完厕所之后再踢一下，它就会自己盖起来。然后呢，还会帮我们冲水哦。示范一遍吧。好家伙，还知道自己搬凳子。我觉得马桶真不错，真的可以不用手去掀马桶盖了，干净卫生多了。那是，我可是挑了很久才找到热热这种电容感应的，不用马桶时，如果或拖地碰到感应点，也不怕会误触乱翻盖哟。而且啊，它的座圈还是 SIA 认证的抗菌材质，还有等离子全面杀菌功能，可以自动给马桶收杀菌，就不怕马桶有卫生死角了。晨晨，以后自己会上厕所了吗？会了是不？真棒！爸爸，这衣服有没有人呀？人呀！真的有个人呢。因为我们电视太大了。你坐上垃圾袋吗？放这里。你别笑。都干净。哎呦我的妈！我不要。你拿我姐干嘛？我姐。哎呦我的妈！帮忙拿一下，让爸爸洗。拿哪里？拿哪里啊？拿哪里？真的是这个要问的。你别笑。不可能，绝对不可能！这是啥意思？哎呦我的妈！
哎呦我的妈！我不能收起我叫你，都洒在你面前。老问，我是会走的心才方便把我的酒杯。我跟你说多少次了，不要去亲吻它，这样孩子会得幽门螺旋杆菌的。我不和你扯了，哎，你快去用一下我给你准备的这个高性能整肤的产品吧。这不和我2年前去医院看的一样吗？对啊，现在在家也能测了。这么方便？这个是什么？我都没见过。这个是举便便智能测，不用空腹10分钟就能出结果。这么方便？对啊。Later。真是人生无常，大肠包小肠。寒风吹进我的家，听着闹钟滴滴答。小宝，这是一件衣服，这是观点还是事实？事实。那我觉得这衣服一点也不好看，这是观点还是事实？观点。对了，所以不要让别人的观点影响自己的情绪，知道吧？知道了。如果幼儿园里有小朋友嘲笑你说，看你妈妈这么胖，像一头大肥猪，你也不用生气，因为它是一个事实。你父子间的爱恨情仇。这家伙还懂得分享。见娘们可不像好人呢。你考虑过我的感受吗？老公，我生病了，你别管，你就说给不给治吧。那我得知道你什么病呢？你就给我买个包吧。包跟治病有什么关系啊？包治百病啊。你拿装干嘛？哥哥，你买啥针呀？哎呦我的妈！哎呦牛！娘，哎娘，哎呦牛！娘，哎娘，你也想吃啊？那我要一个吧。一人一个吗？哎呦我的妈！谁让你给宝宝吃这些零食啊？哎，这是有利有质的冻干草莓，它精选红颜丹东草莓。会不会有添加防腐剂啊？怎么会呀？它配料简单，不添加任何防腐剂。你看，酥酥脆脆，酸酸甜甜的，好吃到上头。一口一个，没想到把水果冷冻起来，味道这么香。要不你也来一个？老公，你帮我打开一个尝尝吧。你帮我拿去。看，有小偷！小宝，快跑！哎呦我的妈！老公，为什么男人都喜欢漂亮的女人啊？因为不漂亮的家里有呀，真的是。这小孩子乱说话，没听说。哎呦我的妈！妈妈，我来收拾吧。不用，你休息就好了。这人真有意思，还假装我来收拾。拿住，抓也不抓一下。这动嘴的事情谁不会呀？哎，我来收拾我来。哎呦我的妈！小宝，我们去玩吧。真情像梅花开过。过来。过来。哎呦我的妈！如果不是亲眼所见，我是万万不敢相信的。有人。哎呦牛！呀，哭了哥。娘，哎娘，
对。哎呦我的妈！行，快来快来。好。哎呦我的妈！我不想上学了。不想上就别上。那我不上学找不到工作呀。我养你呗。那你老了怎么办？我用退休金养你。那你死了怎么办？死了我就把你带走。那我还是去上学了。快一点呀，要迟到了。来了，有。你别笑！哎呦我的妈！你别笑！哎呦我的妈！哎呦我的妈！我让我先弄三本小鸟的文章。Come on, baby girl。喂。王医生啊，对，明天早上我去打针，我合适的再过去打。好。打10针，直接打10针。对，针马上上去了，再打一个。好，明天早上我去啊。直接打100针。哎呦我的妈！干嘛用点动我监视吧？没有东西，我拿张纸。哎呦我的妈！先别掉了啊！数吧数吧。行吗？你别笑！你别笑！哎呦我的妈！哇！我妈妈这边完蛋了。谁让你们两个吃这种东西的？你看新买的衣服吃成这样子，平时的衣服都是我洗的，今天你洗，听到没有？哎呦我的妈！今天我们买的这个小洗衣机呢，专门来洗儿子衣服的，这个是故意。走走，去把衣服换下来，今天就去洗。这么小一个啊？对啊，就专门给孩子用呗，方便他以后自己的衣服啊都是他自己洗。这个 Q1 洗衣服的时候会照 UVC 紫外线的，除菌效果跟晒太阳一样。洗孩子衣服没问题，人家还有母婴家庭认证呢。那孩子皮像刚刚那种油渍、番茄酱就用那种特制洗就行了，像平时不那么脏的衣服就用运动模式，洗袜子就用袜子模式。反正洗漱程序很多的。走吧，我先去休息一下，待会儿再来休息。哎，你不能走，等它洗好晾完再走。这个是洗烘立体机 ，Q1 洗烘完会自己进入脱管的，就是会吹风换气的，不会闷出的。都干了，真干净，没有闷臭味呢。我是不是很会买东西？这确实是你买过最有用的东西，又要过1年长1岁，脑子也长了，不错不错。哎，我有个问题，你们刚刚点外卖的钱是哪里来的？谁讲出来，我给他20。回到林满处吧，几个石头家。你别笑！我的天哪！妈妈，死了！我跟你讲，你过来过来，不是你想的那样的，你过来。是我那么多的冷漠，让你感觉到无比的失落。神仙老爸的一天是什么样的？噔噔噔！爸爸好，爸爸好，回来了！
同学？小杰。好，爸爸教你。哎呦我的妈！哇，好厉害耶！太棒了吧你！爸爸考考你的眼力好吗？好。你别笑。在哪里？做一个专业人。真棒！你想喝哪个？我想喝这个。爸爸，这个等你喝吧。给我喝啊？嗯，这样，可乐和奶粉，你想喝哪个？我想喝奶奶。奶奶是吗？好，你现在处于0到3岁大脑黄金发育期，脑力营养必须安排好。飞鹤新飞帆卓瑞含有脑磷脂醇、HMO 等15大活性脑营养 ，DHA 和 ARA 达到1比1.7的黄金比例，给小脑瓜提供充足的营养，还有100倍益生菌，营养好吸收。而且飞鹤还携手北大医学部、哈佛 BCH， 全面启动脑部发育战略，科研实力强。飞鹤作为62年的国民大品牌，连续5年奶粉销量第一，是千万高端妈妈的公主选择。爸爸，拉菲。好。哎呦我的妈！你别笑！哎呦我的妈！哎呦我的妈！单纯复杂的是人类，谁把谁当了真的好玩的神，社会很乱，谁当真？小宝的5万就交给你喽。放心。想不想吃？要的爸爸就给你做一个，好不好？好。你别笑！哎呦我的妈！你给宝宝递的是什么呀？哦，我给宝宝递的是这个亨氏有机紫苏籽油，是目前植物油中阿尔法亚麻酸含量最高的油，可以称为植物中的深海鱼油。选用100%有机紫苏籽低致敏原料，当中的阿尔法亚麻酸含量大于等于60%，在体内转化的 DHA 可以激发宝宝的能量。哦，对了，做辅食油功课的时候，我也是看到了亨氏联合丁香妈妈推出的亨氏6语科学营养体系，指导宝妈、奶爸们科学添加辅食，助力宝宝身体发育。家长们可以快速抄作业哦。想不想吃？你别笑！做一个专业人。你别笑！做一个专业人。哎呦我的妈！别会欺负吧！有人。妈妈，你是怎么生的我？剖腹产呀？我不要剖腹产，我要美女产。不是剖腹，是泼妇。我是怎么去你肚子里的？这不要我！吃饭吃到肚子里的。你是坏妈妈。你怎么说话的呀？原来我是被你吞进去的。是人的妈妈。哎呦我的妈！